粉色嫁衣，这不是妾室所穿的嫁衣吗？我与宁国侯世子萧志大婚前，他的小青梅暗中作祟，将萧家备好的正式大红嫁衣偷偷换成了婢妾穿的粉色嫁衣。当众打开聘礼箱后，那粉红嫁衣让我成了京城口中的笑话。堂堂太傅嫡女，竟要穿婢妾穿的嫁衣出嫁。萧志以为我会忍下委屈，欣然接受，可他没想到，我竟在大婚当日转身嫁给了他大哥，成了他的嫂子。沈小姐，这粉色嫁衣是我家世子所赠聘礼，我家世子说让你在大婚当日必须穿上这件粉色嫁衣。不会吧？宁国侯府怎么送粉色嫁衣来？这不是妾室穿的吗？这摆明了是打太傅府的脸啊！要是沈小姐穿这身出嫁，怕是要笑死人。我气得浑身发抖，死死捏紧拳头，只觉得无比屈辱。按规矩，新娘出嫁必须穿夫家送来的嫁衣，若我穿上这身粉红，我便成了京城最大的笑话。萧志，这是你的意思吗？萧世子，沈小姐不满意聘礼啊，你可怎么办？就是，银儿刚才还打赌说沈小姐一定会乖乖穿这身嫁给你呢。赌约，我的终身大事，竟成了赵婴儿的一句赌约。婉姐姐，女子出嫁从夫，自然是夫家送什么聘礼你用什么。京城谁不知道你爱慕萧志哥哥，穿什么嫁给他有什么关系？难不成没有大红嫁衣你就不嫁了吗？同为女子，我不可能不知道赵婴儿对萧志的心思，他这就是明摆着故意使坏，故意让我成为全京城的笑话。婴儿年纪小，不过是舍不得我这个做哥哥的成亲，怕嫂子分了我对他的疼爱，你就当他这个小姑子给你这个做嫂嫂的考验。算了吧。算了，给皇上赐婚的世子夫人送妾室嫁衣，他竟然让我算了。他明知是赵婴儿胡闹，却要把沈家的脸面扔在地上踩。萧志，你怕是忘了，我嫁给谁，谁才是世子。既然你萧志要抗旨纳妾，那这世子的位置换个人坐也不是不行。宁国侯和夫人可知，今日聘礼中的嫁衣是粉色的。怎么，婉姐姐还没过门就要拿未来的公婆来仗势压人吗？赵婴儿是大理寺卿家的庶女，只因她是庶女，做不得正事，便仗着和萧志青梅竹马，处处挑衅，恨不得全京城都知道她才是萧志的心上人。皇上赐婚那天，她哭得眼肿的没法见人，萧志硬是去赵家哄了她半日。赵小姐，你又是以何种身份在质问我？是萧志的妹妹，可我听说萧家只有兄弟，并无姐妹，是他的红颜知己，那又哪里来的底气质问他的正妻？还是说你是萧志要抬进府的妾，仗着宠爱恃宠而骄？那宁国侯府的规矩也太差了些。萧志哥哥，你便眼睁睁看着他这样打我的脸吗？沈婉婉，你向来知书达理，怎么今日这样小气？不过一件嫁衣，婴儿小孩子脾气，你做嫂嫂的让让他就是了，何必如此斤斤计较？萧公子，你对未婚妻百般指责，却偏帮一个不知所谓的小青梅。她年纪小，她还比我大上半岁，别人这么大都当娘了，只有她在装疯卖傻扮年幼，真是可笑至极。萧公子既然心疼的舍不得，何必拿我的婚事做法子？不如直接娶她就是了。赵小姐，萧公子这般在乎你，怎么不娶你做正妻？是嫌你年纪小，还是嫌你姨娘是青楼出身，上不得台面？你胡说！萧志哥哥是喜欢我的，你有什么好得意的？若不是你仗着皇后是你姑母以势压人，逼着他娶你，他看都不会看你一眼。婴儿，不得胡说。沈婉婉，你我婚事是皇上御赐，势在必行。3日后侯府会来迎娶，你若要嫁，便穿这件粉色嫁衣；你若不嫁，那便是抗旨不遵。你想清楚，这可是诛九族的大罪。婉姐姐，大婚之日一定要穿这件嫁衣哦，这可是我和萧志哥哥亲自为你选的呢。萧志，你想拿抗旨压我，那就看看3日之后这抗旨的罪名到底谁来背。我打赌，你一定会乖乖嫁进宁国侯府。毕竟满京城谁不知道
你沈婉婉做梦也想嫁进萧家呢？赵婴儿语气之所以这么得意，是因为皇帝赐婚后，我按照古礼给萧志送了荷包和扇框。送到时，赵婴儿刚好在宁国侯府做客。瞧瞧，这还没成亲呢，太傅府的大小姐就眼巴巴的送贴身绣件了，还量了萧志哥哥的尺寸要做内屋，真是不知羞。萧志明明知道是歪曲的事实，可有人问起时，他却撒起了火。大家别再说了，婉婉也是一点痴心，说多了对他们也是不好。萧志这一笑，彻底坐实了我沈婉婉倒贴不知廉耻的罪名。萧志，你明知那是羞辱，却还要我算了，这样的人，我何必再嫁？岂有此理！宁国侯府竟然辱我沈家至此！若不是当年宁国侯拿救命之恩相求，父亲怎会答应这门婚事？真以为现在的侯府还是当年的顶尖世家吗？哥哥别生气，狗咬了人一口，人总不能去咬狗一口。萧志纵着赵婴儿羞辱我，那是他自寻死路。等我嫁进宁国侯府，我要他好看。还要嫁？那侯府难道是什么香饽饽？嫁，当然要嫁，但是怎么嫁，嫁给谁，由我说了算。好一招釜底抽薪，交给兄长，一定办得妥妥当当。既然萧志你想纳妾，那这世子的位置就换他别人来做。当天夜里，去江南接外祖父和外祖母进京参加我大婚的爹娘回来了。我沈家的嫡女竟要穿着卑妾之衣出嫁，我这就进宫请旨取消婚约。我怎么舍得让我的婉婉受这样的委屈？我宁可受家族责罚，也不愿让你嫁给这种蓄意羞辱人的无良人家。父亲，这是皇上赐婚，若我们主动悔婚，皇上如何猜忌沈家，又如何看待宫里的姑母？难道就这样认栽了？圣旨上说让我嫁入宁国侯府做世子夫人，可是圣旨上并没有写世子的名字叫萧志，不是吗？宁国侯有2个儿子，既然萧志想纳妾，那这世子的位置换一个人做也不是不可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好，不愧是我沈家的女儿，聪慧过人。第2日，父亲下了帖子，请了宁国侯和侯夫人过府商议婚事。萧志也来了，一脸兴师问罪。沈婉婉，两方父母为何背着我商议婚事？是你告诉了他嫁衣之事？何须我说？这京城内人人都知你萧志是如何羞辱我。不过一件嫁衣的小事，你至于闹得两家不得安宁，让我被双亲责骂吗？萧公子多虑了，那箱嫁衣还在库房，我爹娘并未看见。商议的不过是大婚细节。说完这话后，我明显看见萧志松了口气。我就说了，婉姐姐哪里舍得不嫁给萧志哥哥？她呀，不过是装装样的。婉姐姐出嫁从夫，日后你要是敢反驳萧志哥哥，小心他休了你。婉婉，我知道你端庄大方，别听那些迂腐之见。我喜欢你穿粉色，你穿上就宛若粉面芙蓉，美艳无双。粉面芙蓉，萧志，你是真当我沈婉婉愚蠢好骗，还是当我是个睁眼瞎？还有一事，婴儿对我一片痴心，等我们成亲，我想让他也入府，你没意见吧？这样的事，你做主便是。你答应了，我就知道你最在乎我。萧志以为我爱惨了他，殊不知我沈婉婉嫁给谁，谁才是世子。既如此，我便先和婴儿离开了。好，萧志，你尽管做你的春秋大梦，等到了大婚当天，那才是我给你的惊喜。萧志哥哥，咱们成亲那天，我要穿大红嫁衣，那是我亲手为你绣的。好，到时候我跟婉婉说，她反正都是正室了，占了名分，还在乎一件衣服做什么？是啊，我当然不在乎。如今两家已联合上奏更换世子，皇上已经同意了。我就看大婚那天，你牵着穿红嫁衣的赵婴儿，如何拜我这个宁国侯世子夫人。来人，什么时辰了？为何不叫醒我？错过成亲吉时，你们担得起吗？
婉婉还在神府等我去娶她。快，飞马，迎亲队伍马上出发。世子，新娘子已经进门了。婉婉啊，婉婉，你果然爱我之深，定是怕误了吉时，竟然自己过府。真不愧是我的贤内助，如此懂事。也罢，今晚洞房，我定会好好弥补。快，跟本世子去喜堂迎新娘。吉时已到，一拜天地。拜天地？我都还在这站着，谁在拜天地？等一下，大哥，今日不是我的大喜之日吗？怎么是你在行拜堂礼？萧志，你心心念念的贤内助自己进门了，只可惜新郎根儿不是你。大哥，你这是在跟谁成亲？二公子莫不是睡糊涂了？今日进门的自然是沈太傅家的嫡长女沈婉婉小姐啊。沈婉婉？不可能，绝不可能！爱我入骨，怎么可能嫁给别人？婉婉，你给我把盖头掀了！你要嫁的人是我，是我萧志，不是这个只会打仗的粗人！放开我，大哥，你放开我！婉婉是我的！逆子，还敢在这里胡闹？嫌我们宁国侯府丢脸丢的不够吗？爹，是皇上亲自下旨赐婚，让我娶沈婉婉。大哥，这叫夺嫡之妻！他不光抢了我的婚事，还抢了我的世子之位。大哥，你平日里不争不抢，原来在这儿等着我呢！你用卑劣的手段骗婉婉进门，你算什么英雄好汉？这大婚当日弟弟闹场，世子易主，沈家大小姐这下可难看了。谁说不是嘛？这红盖头下的沈小姐，怕是已经哭成泪人了吧？夫人，若你不想，我可以先带你离开。哭？萧志，你未免太看得起你自己。萧志，你看清楚，今日是我沈婉婉大婚，不是你纳妾的场子。婉婉，你胡说什么？我今日是来娶你做世子夫人的。世子夫人，抬上来。天哪，还真是粉色的！这宁国侯府是想让嫡妻穿这身进门？这不是明摆着羞辱沈家，要把正妻当妾室待吗？萧志，你送到沈府的聘礼是妾室才穿的粉色，皇上圣旨赐我做宁国侯府的世子夫人，我沈婉婉断没有自降身份做妾的道理。那只是婴儿闹着玩的，我让你忍一忍，你竟然因为一件衣服就……我不嫁要娶妾的世子，更不嫁没名没分的蠢货。昨日，沈萧两家也联名上奏皇上，废黜萧志世子之位。不，爹，这不可能！皇上恩准，改立威远将军萧晨为宁国侯府新任世子。萧志，你看清楚，今日我嫁的是新任世子萧晨。我的世子位，我的婚事都没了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宁国侯嫡次子萧志德行有亏，羞辱圣眷，着废除世子之位。嫡长子屡立战功，克成大统，特封为宁国侯府新任世子，钦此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婉婉是我的，世子位也是我的。萧志，你以妾室规制下聘，是为抗旨欺君；折辱太傅嫡女，是为目无法纪。来人，把二公子拖下去，禁足西跨院。没有本世子的命令，若敢放他踏出房门半步，守卫格杀勿论。沈婉婉，你说话！你以前最疼我的，婉婉，你不能嫁给他！婉婉，司仪，吉时还未过，婚礼继续吧。夫妻对拜。
李成送入洞房。沈小姐，今日之事，实属萧某占了便宜。今日大婚变故并非你本意，你若心怀不愿，我也绝不会强迫于你做任何事。这几日我会宿在书房，待外面风波平息。若你想要离开，我会亲自去向皇上请旨和礼，给你一个交代。萧世子，我沈婉婉既已与你在喜堂3拜入洞房，事已至此，你我便是夫妻。民间有云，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。我既然选了你做我的夫君，就不会再想什么退路。往后你我同心，在这侯府，我为你打理中费，稳固家宅；在那朝堂，沈家便是你最坚实的后盾。我们共守侯府，共护沈家，如何？好，既然夫人如此信任，我萧晨在此立誓，此生绝不负你。若违此事，叫我万箭穿心。沈婉婉，你站住！婉婉，你告诉我，这一切是你跟大哥演的戏，对不对？为何会变成这样？就因为那件粉色嫁衣，还是因为我说要纳婴儿入府？你若是真的不喜欢那嫁衣，我明日不，我现在就去买京城最好的云锦，给你换回大红的。你若是不想看到婴儿，我这就把他送得远远的，此生再不相见。你不能因为这点小事就抛下我，转头嫁给大哥。你让我以后如何在京城立足？满京城的公子哥都在看我的笑话，你让我这张脸往哪儿搁？萧志，看来禁足一夜还没让你学会。小事，萧志，你果然从来都不懂我真正丢掉的是什么。萧志，你是真不懂，还是在装疯卖傻？京城高门宗父，绝无穿妾室粉衣进门的道理。你明知那是赵婴儿对我的羞辱，却站在一旁让我忍一忍。你丢的不仅是我沈婉婉的脸，你踩的是整个沈家、整个太傅府的脸面。若我真的穿了那身衣服进门，我沈家祖宗的脊梁骨都要被戳烂。我没想那么多，我只是想让大家都高兴。你想让大家高兴，所以便要献祭我的尊严。至于你要纳赵婴儿入府，那更是与我无关，那是你二房的私事，何必拿来我面前聒噪？萧志，看清楚了，从今日起，我是宁国侯府的世子夫人，是你的长嫂。你竟然要我叫你长嫂，婉婉，你怎么能这么狠心？二弟，看来你的规矩学得并不扎实，再敢对世子夫人出言不敬，或者有半点非分之举，休怪本世子不念守罪情分，家法伺候。长死！沈婉婉，你当真坐得住？刚才没事吧？夫人切勿想太多。既然要立规矩，总得一次断了他的念想。侯爷，夫人，大理寺卿赵大人夫妇带着赵小姐，正跪在咱们侯府大门口，引了无数百姓围观，说要讨个说法。这个不知廉耻的贱丫头，昨日羞辱我侯府名声还不够，今日竟敢带着老子娘上门碰瓷。公婆不必动怒，这大门关得住人，关不住悠悠众口。他们既然敢跪，便是料定了咱们侯府爱惜羽毛，该来的总会来，不如把人请进来，当面听听他们到底想要什么说法。带他们进来。侯爷，夫人，婴儿知错了，婴儿只是太爱萧志哥哥，才犯下糊涂罪过。如今婴儿名节尽毁，若是侯府不收容，婴儿便只有死路一条了。婴儿，名节死路，赵婴儿，你这出苦肉计演的倒是比昨日那件粉红衣精彩多了。
宁国侯、侯夫人，今日我们赵家是来要个说法。我家因儿与二公子萧志早已私定终身，这贴身玉佩便是信物，两人早有了肌肤之亲。竟有这种事儿，还没过门就，这成何体统？萧志可是差点娶了沈太傅的嫡女，这要是传出去，侯府的名声全毁了。哼，如今你们侯府另娶新妇，那是你们的事，可总不能让我家因儿清清白白的女儿家，就这么不明不白的被萧志糟蹋了。逆子，给我滚出来！看看你干的好事！我没有，爹，您听我解释，我何时与他有过肌肤之亲？我根本不记得了。赵婴儿，你别信口雌黄，想栽赃嫁祸给我。萧志哥哥，你怎么能说不记得了？下屏前那一晚，你在酒楼喝得酩酊大醉回府，我在后花园遇着你，本想扶你回去，你一把抱住我，嘴里声声喊着婉婉，说你不想娶沈婉婉，说你心里只有我一个。那一夜在假山后面，你明明对我……那天，我以为是在做梦，我以为下聘前夜，错认成我。萧志，原来你对我的深情，就是在背后如此恶心。宁国侯，如今事已至此，因儿是我大理寺卿府千金，断没有吃这种哑巴亏的道理，你看着办吧。这种肮脏污糟之事，不必再说下去，免得污了夫人的耳朵。赵小姐既然与二弟有了这般同生共死的深情，那我们侯府自然是不能委屈了功臣。只是我宁国侯府乃百年世家，正是夫人之位，断不可能给一个青楼出身的庶女。没错，此乃祖宗定下的规矩，若乱了嫡庶尊卑，侯府名声何在？既然二弟心心念念要给赵小姐一个容身之处，公婆不如就按二弟先前的意思，抬赵小姐入府做一个姨娘，如此既全了二弟的风流债，也没坏了赵小姐的清白名声。公婆觉得如何？好，就按世子夫人说的办。我这就向兵部尚书府的千金提亲，那个赵婴儿入府做姨娘。能进侯府做个妾，已是你赵家祖上积德。姨娘，你竟要我一个千金大小姐去伺候你这个贱人！沈婉婉，我要你不得好死！赵姨娘，还不谢恩？住手！萧志哥哥，你不能娶她！我肚子里已经怀了你的骨肉，这可是侯府的长孙，哪里来的疯女人，竟敢在大婚之日触本小姐的眉头！你才是外人！我与萧志哥哥青梅竹马，如今有了身子，这正妻的位置本该是我的。赵姨娘，既然进了府，就该守规矩，穿红冲撞正妻，还拿子嗣要挟，你是想被杖毙吗？沈婉婉，又是你，都是你害我做妾，你这贱人，我跟你拼了！夫人，快来人啊！快传太医！婉婉，这世子夫人已有1月余的身孕，这一状正中要害，动了胎气，脉象极其凶险，恐有滑胎之险啊！赵婴儿，若我妻儿有半点闪失，我要你全家陪葬！陈儿，住手！今日是侯府大婚，若闹出人命溅了大红，侯府100年的名声就全毁了。来人！赵姨娘失心疯发作，冲撞世子夫人，谋害侯府子嗣，把她给我拖下去，重锁院门。没本夫人的命令，谁敢靠近半步，乱棍打死！放开我！你们放开我！婉婉，你若是有个3长2短，我定要那赵氏全族偿命。夫君莫怕，赵婴儿推过来时，我已顺着他的力道卸了7、8分力，撞在桌角上，瞧着吓人，实则只是些皮肉青子。若不闹得大险，公婆怎会彻底厌弃他？二弟那位新进门的李夫人，
又怎会放开手脚去管教他？婉婉，我知道你聪慧，想借力打力，可以后，无论你要做什么，都要先护好自己。我的江山权位可以等，可你和孩子，我等不起。好，我是萧晨你的夫人，自然不会拿咱们的孩子冒险。赵婴儿，这深宅大院的苦头你就慢慢尝吧，这还只是个开始。赵姨娘，这是为了你肚子里那块肉好，喝了吧。这不是安太院，你要害我的孩子，我要见萧志哥哥。二爷正忙着在书房学规矩，哪有空见你这失了智的贱妾？世子夫人，二房那边赵姨娘小产了。哦，她可说什么了？她说二夫人给她灌了落胎药，可那满屋子的大夫嬷嬷都瞧见了，是她自己跪地哭闹，非要见二爷，这才意外见了红。没一个人信她的疯话。母亲，儿媳本不该在此刻多嘴，只是大夫说我腹中这胎本就动了气，最是忌讳病邪之气。赵姨娘小产后身子亏空，那院子里整日哭喊，阴气森森，儿媳实在担心会冲撞了这皇上亲赐的子嗣。你说的极是，这贱丫头就是个丧门星，留她在府里，迟早要害了我的孙子。儿媳想着，城外那处清幽的庄子最适合静养，不如送她去那里，待身子大好了，再议不迟。不必等了，来人，把赵婴儿给我捆了，即刻送走。这辈子没我的命令，不许他踏进京城半步。赵婴儿，城外路远，你便在那荒草深处陪你的春秋大梦一起烂掉了。瞧，那就是宁国侯府那位废世子，为了个庶女丢了爵位，如今娶了兵部尚书的你，却连个正眼都混不上。嘿，如今得叫他二公子了。世子可是那位战功赫赫的大公子。沈婉婉、萧晨，若不是你们联手夺了我的位子，我怎会沦落到被这群蝼蚁嘲笑的地步？萧兄，何必为了这些闲言碎语动气？走，贤弟带你去个能消愁的好地方，保准让你把这些晦气全忘了。开346大，赢了！再来，全压大！二公子，这可是3000两，侯府若是还不上，咱们只能公事公办了。不，我能赢回来的，再给我一次机会。仙，好夫人，你先拿1000两银子给我应急，等我翻了身，定给你买双倍的首饰。萧志，你这一夜未归，竟是去了赌房，还想拿我的嫁妆去填那个无底洞？我是你夫君，拿你点银子怎么了？快给我，不然那帮债主就要上门了。你敢打我？打的就是你这个烂女扶不上墙的畜生！当初我是瞎了眼才会嫁给你这窝囊废，世子位丢了，差事不干，如今还要当赌鬼，给我滚出去！没钱，1分都没有，你死在外面才好。沈婉婉，都是因为你嫁给大哥，我的运气才会变差，我绝不会放过你。侯爷，二公子昨夜趁着值守下人打盹儿，偷拿了侯府名下最大的3处盐庄和2座山头的地契，逼给了城东的万金赌坊。逆子！败家之物！爹，我知错了，我是一时糊涂，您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一定把地契赢回来。赢？你拿什么赢？老夫上对不起祖宗，下对不起侯府100年基业。今日若不处你，萧家必亡。请祖老动笔，将萧志从宗谱除名，从此生死富贵与宁国侯府再无半分瓜葛。不要，不许落笔！我还是世子，不，我是侯府二公子，你们不能赶我走！公公，各位族老，我有话说。婉婉，你还是舍不得我的，对不对？你快帮我求求爹！公公，将逆子逐出家门固然重要，可若是现在除名，那万金赌坊拿着地契找上门时，谁来背着监守自盗、私抵家产的罪名？
若此时断了关系，外人只会说侯府无情。不如先将这桩监守自盗的案子报到大理寺，让官家定罪，再名正言顺的剔骨割肉。萧志，你想轻松的一走了之，哪有那么便宜的事？公公，各位族老，二弟虽然行事荒唐，但毕竟是侯府嫡出的骨肉。若是今日直接逐出宗族，传到京城百姓耳中，少不得要说侯府容不下人，坏了宁国侯府100年的清誉。那依你之见，该如何处置这个逆子？儿媳以为，不如让二弟分府令过，按规矩给他一笔分家的银子，从此他自立门户，是生是死是富是贫，都与侯府主宅再无干系。如此，既全了公公的父子情分，也保全了侯府名声，外人只会夸公公仁厚。世子夫人所言极是，分家确实比逐出宗族更全名声。分家，那我们不就没了侯府的庇佑？这里有1万两白银，扣去你欠万金赌库的3000两，剩下的7000两，便是你分家的全部身家。签字，拿钱，滚出侯府！从此往后，你不再是宁国侯府的二公子，你是生是死都不要再踏进这道大门一步。芊芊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我们要搬去新宅子了。新宅子，萧志，你是搬去你的狗窝，而我是回我的兵部尚书府。我爹已经进宫了，会亲自向皇上说明你赌博败家之举。这和离书，你签也得签，不签也得签。连你也要走？烂泥扶不上墙的东西，多看你一眼都嫌脏了本小姐的眼。走。焦志，这还只是个开始，没了侯府和李家的皮，你这根烂骨头熬不过这个冬天。银子，一定还有银子落在这儿。小二爷，别翻了，你这宅子连老鼠都搬家了，还能翻出银子来？我过几天就还，再给我一次机会。过几天，你欠了万金赌库5000两，利滚利。今天拿不出500两利息，我就卸你一条腿。去，把剩下的几个粗使丫鬟全卖给崔红楼，还有那个看门的也卖了。二少爷，三思啊！现在这府邸已经没剩下几个丫鬟可卖了呀！我做事犯得着你这老头智慧吗？快给我去叫牙婆过来收人！这点钱怎么够翻本？这点钱根本进不了万金赌坊的大门。少爷，别赌了，留着这点钱买米吧。滚开！我是侯府，我爹一定还有钱，我是他亲儿子，他不能看着我死。哪来的要饭的？滚远点！放肆！看清楚我是谁，我是宁国侯府二公子萧志，我找我爹。哼，我当是谁呢？原来是那个输光了家底、被逐出家门的烂赌鬼啊！侯爷和夫人在分家那天就放了话，萧志与宁国侯府再无瓜葛。你这种祸害，连踏进这道门的资格都没有！我不信，我是萧家的血脉，让我进去！大哥，沈婉婉，你们出来见我！瞧瞧，这就是曾经的世子，如今落魄的连条狗都不如。滚吧！侯爷说了，你是生是死，都别脏了侯府的地界。沈婉婉、萧晨，你们当真要把我往死里逼？既然你们不给我生路，那大家都别想好过。夫人，二少爷不，萧志他被轰走了，瞧着快不行了。既然已经分了家，这种外人不必再向我回避。夫人，外面传疯了，说是萧志欠了赌坊50两银子，还不上，昨夜被人堵在巷子里，活活打死了。听说连口薄棺都没有，直接被破草席卷了，扔到了城外的乱葬岗。知道了，既然命由天定，这也是他的归宿。一个不相干的人，死便死了，不必为他分神。圣旨已下，3日后我们便启程赴边关。那里虽苦寒，但没这些央撒事。往后，那里才是我们的家。好，听夫君的。
这就是宁国侯府那个废人，被打成这样，还有命在。主子说了，萧晨在边关根基太深，需要一个最恨他的人去撕开缺口。萧志，想报仇吗？杀了他们！带走。边关苦寒，老夫将婉婉托付于你。萧晨，你若让他受半分委屈，老夫即便拼了这副老骨头，也要去皇上面前要个说法。岳父大人，请放心，有我萧晨在，定不会让婉婉受半点委屈。婉婉，路上一定要小心，别贪敢做，千万照顾好自己，还有你腹中的孩子。母亲放心，女儿省得。世子夫人，这是皇后娘娘赐下的百年人参和碧毒珠。娘娘说了，京城有沈家在，您在边关只管放开手脚，万事有娘娘为您做主。姑母的信是给我的定心丸，也是给整个边关的敲山虎。怎么了？还没出发，魂儿就飞到边关去了？不知道为什么，从刚才起心跳的就极快，总觉得这京城暗处有一双毒蛇一样的眼睛正盯着我们。你是第一次离家远行，难免心乱。暗哨已经不出10里开外，哪怕是只苍蝇也飞不进来。睡吧。但愿只是我多心了。走吧，沈婉婉、萧晨，去边关的路那么长，总得有人给你们送葬。二皇子那边已经安排好了，只要他们踏入宴回岭，便是他们的死期。不，我要亲眼看着大哥死在沈婉婉面前，再把他关进暗室，穿上我亲手缝的那件粉色嫁衣。此处地势险要，大家快速喝口水，休整2刻钟即刻出发。夫君小心！警戒！1队跟我搜山，2队保护内眷。回禀世子，崖顶并无埋伏痕迹，属下查探过，碎石裂口参差，确实因近日雨水浸泡导致山石风化，自然松动坠落。自然松动，早不落，晚不落，偏偏在我们坐定喝茶的那一刻坠下。若不是夫君反应快，此时你我已成肉泥。夫君，这一路怕是比我们想的要热闹。加强戒备，赤求放哨增加至5里，昼夜不息。这山石长了眼睛，还是有人算准了我们的每一步。不管是哪一种，这盘棋杀招已至。草料里混了北狄地界特有的狂草，能让马匹发疯，这不是意外，是预谋。连关内驿站都能渗入，看来暗处的人等不及要我们的命了。世子，关内运来的粮草在山道被北狄伏击，损失70%，押运副将战死。报，东边3座烽火塔被北狄连夜拔除，我军布防图似乎泄露了。传令下去，开启绝密伏击计划。我要亲手捏碎这群北狄狼崽子！调虎离山，快回原营地！世子，救世子！夫人，此剑为了北狄剧毒断魂散，毒已入骨，老朽无能。将军能不能挺过今夜，全看造化了。萧晨已死，沈婉婉识相的开城投降，否则城破之日鸡犬不留。夫人，这下怎么办？
诸位，将军虽暂且昏迷，但我沈婉婉还没死，这城门的钥匙还握在将军府手里。传我口谕，即刻紧闭四面城门，没有本夫人的手谕，煽动者视为谋逆。副将甲，你去守东门；副将乙丙分别镇守南北，西门由我亲自督阵。告诉底下的士兵，敢有乱军心、传谣言，甚至临阵脱逃者，斩立决。诺。夫君，你若不行，我便在这儿陪你守城。城在，命在。将军这次伏击计划绝密，北狄却能未卜先知。带上我的亲兵去查，哪怕是挖地3尺，也要把那个给北狄传递消息的内鬼找出来。夫人，大事不好！属下在伏击萧将军的那座山谷裂缝里捡到了这个。萧志，这不可能！他明明已经死在了京城的巷子里，死在了乱葬岗。萧志，原来你没死，你竟敢勾结外敌，杀兄谋逆！萧志，你真是命大，乱葬岗没能埋了你，你竟跑来边关做北狄的走狗。你熟悉萧晨的每一个排兵习惯，熟悉他所有的进攻套路，难怪这一仗我们输得不明不白。夫君，你终于醒了。婉婉，别怕，我没事。这成色，除了我那死在京城的二弟，这世上再无第二款。通敌叛国，引狼入室，他这是要拿大晋的河山来填他那点可笑的私怨。既然他这么想玩，那本世子就陪他玩到底。他现在定以为你中毒颇深，命在旦夕。只要你死了，北狄大军必然会倾巢而出，妄图一举破城。夫人所言极是，传令下去，全府挂白，设灵堂。我这就去让副将们假装争夺兵权，闹得满城皆知。萧志生性多疑，我们就给他演一场最逼真的绝后戏。夫君，你怎么就丢下我们娘俩走了？这将军府没了你，可叫我怎么活呀？如今将军已去，本将资历最深，这兵符理应由本将掌管。呸！贪生怕死之辈也配领兵？我看这城防该由我说了算。都别吵了！将军尸骨未寒，你们竟然只顾着争权夺利！死得好，萧晨，你终于死在了我前头！沈婉婉，你现在一定跪在那个野种面前哭断肠了。失去了爵位，我断掉的腿，我被毁掉的脸，今晚过后，我要让你们双倍奉还。世子夫人痛哭，将军府内斗，这正是长生天赐给我们的机会。传令下去，今晚子时，趁他们灵堂守灵戒备最缩之时，主力大军倾巢而出，我要血洗将军府，亲手把沈婉婉从灵堂里拽出来。萧晨已死，伏击全城，抢光金银。人呢？怎么一个活人都没有？北狄宵小，本将军在此候你们多时了。放箭！红玉，把库房里的止血散和干净白布全部发下去，告诉医官，不论职位高低，先救重伤员。两位老人家莫怕，将军早已派兵护住百姓聚居区，城门已关，北狄贼子一个也跑不掉。你们回地窖告诉大家，
今晚过后，边关无忧。萧晨在前方守城，我便在后方守家。这一仗，我们绝不会输。沈婉婉，你这个毒妇！你看着我这副样子，你是不是很得意？是你，都是你和萧晨联手设局，你们抢我的世子位，断我的生路，甚至连我这条命都不放过。是你毁了我的一生，毁了宁国侯府。萧志，到了今天，你竟然还觉得是别人毁了你？难道不是吗？若你乖乖穿上那件粉色嫁衣进门，若你没勾引大哥抢我的位置，我依旧是京城人人称羡的侯府世子。粉色嫁衣是你选的，是你为了一个庶女，亲手放弃了世子的位置。毒坊是你自己进的，地契是你自己偷的，就连通敌叛国这条死路也是你自己选的。从你纵容赵婴儿羞辱我的那一刻起，你就已经把你自己推向了深渊。萧志，毁了你的从来不是我，而是你那颗贪婪、愚蠢又自私的心。不，是你，是你这个毒妇克我！我要杀了你！萧志，到现在你还不肯承认你的错误吗？承认？像萧志这样的人，永远都不可能承认自己错误。萧志，大婚前夕，你纵容赵婴儿用粉色嫁衣侮辱圣旨赐婚的未婚妻，你丢了世子位不思悔改，反而自甘堕落，染上毒瘾，输光家臣地契，这一切都是你自作自受，怪不得任何人。是你们逼我的，是你们抢了我的东西。这天下权柄，唯有德者居之，更何况是你愚蠢，想不明白，我沈婉婉嫁给谁，谁才是世子。你最后为了一己私愤，勾结二皇子，甚至不惜做北狄的走狗，引外贼入关，差点害得边境数十万百姓血流成河。这一桩桩，一件件，哪一个是你所谓的被逼？分明是你骨子里烂透了，还要拖着整个大京为你陪葬。要撕烂你的嘴！我才是宁国侯世子，我才是嫡子。夫君，走吧，他通敌叛国的证据早已确凿，这种人多看一眼都嫌脏了眼。按大境律令，该如何处置，便交给法律。来人，将他拖下去，钉进铁木囚车，送入重水牢，严加看管。末将领命，800里加急，连同这封信一并送回京城，钦呈皇上。通敌谋逆之罪，叫他萧志在刑场上亲自去跟老侯爷、跟天下人交代吧！你们不能这么对我！闭嘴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婉婉，都结束了。是啊，终于结束了。朕的好皇儿，竟然和宁国侯府那个弃子一起，拿朕的江山当筹码！禁卫军统领何在？传朕旨意，立刻捉拿二皇子，凡与之暗通款曲者，通通给朕打入死牢，一个不留！殿下，消息走漏了，禁卫军已经封了城。父皇不仁，休怪我不义。今日若是坐以待毙，便是死路一条。冲进去，助我夺位者，封侯拜将！哈哈哈哈哈！这怎么可能？逆子，朕等你很久了。叛贼已入网，放箭！父皇，儿臣只是为了自保，是萧志
全都是萧志蛊惑儿臣啊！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二皇子通敌卖国，起兵谋逆，罪不容诛。即日起，废除皇室身份，剥离宗嗣名号，废为庶人，关押皇陵天殿，圈禁终身。凡二皇子余党，无论是朝臣还是亲属，按律查办，绝不姑息。沈婉婉，你这个毒妇！还有萧晨，你抢我世子位，你们不得好死！53刻已到，斩！我不服！世子才是宁国侯府的主人。沈婉婉，一定会后悔嫁给那个……禀将军，禀夫人，京城传来消息，逆贼萧志已于3日前53刻在法场伏诛，人头落地。知道了，下去。婉婉，都过去了。是啊，都过去了，一切都过去了。等孩子出生，这边的战事也该彻底平定了。到时候，我带你去看边关最美的马兰花开。好，我们一家3口一起去。可汗派臣送来降书与贡马3000匹，金万两。北狄愿从此俯首称臣，100年之内绝不踏入大境边界半步。既然可汗愿降，本将军便代圣上收下这份诚意。若有违盟约，我大靖铁骑必踏平漠北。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威远将军萧晨平定北方，功在千秋，特加封为镇北侯，10亿3000户，世袭罔替。封夫人沈氏为1品诰命。侯爷、夫人，皇上说了，让您2位择期回京，还要在京城为小世子准备满月大礼呢。怎么了？可是哪里不舒服？快传医官。是这小家伙刚才踢了我一下，力气大得很。动了，婉婉，他真的在踢我。臭小子，在里面乖一点，不许踢疼你娘亲。等你出来，爹带你去骑大马。夫人，京城已在眼前了。离京1年，竟有种如隔世之感。回来了，好孩子，平安回来就好。路途劳累，可曾累着？婉婉，我的儿，回来就好。让娘看看，受苦了没有？母亲，女儿很好，夫君待我极好，并未受苦。好，不愧是我宁国侯府的种，没给祖宗丢脸。恭迎镇北侯侯夫人凯旋，护我大政，功在千秋。谢镇北侯保境安民，谢世子夫人慈心护国。萧志，你机关算尽，却终究不懂。这宁国侯府的泼天富贵与滔天权势，从来不是因为你姓萧，而是因为我沈婉婉愿意走进这道门。我嫁给谁，谁才是这宁国侯府的世子；我选了谁，谁才是这护佑大京的英雄。臣妾参见太后娘娘，愿太后娘娘万福金安。臣参见太后娘娘，愿太后娘娘万福金安。好，好，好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！这些东西你且拿回去补补身子。
往后啊，这后宫你大可自由出入，不必等传唤，随时来陪哀家说说话。臣妾叩谢太后厚爱。惟远将军夫人沈氏于边关临危不惧，智斗北狄，辅佐世子守城，实乃巾帼不让须眉之楷模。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沈氏婉婉有勇有谋，护国有功，特封为一品诰命夫人，赐免死金牌，准其与镇北侯萧晨同享爵位俸禄谏官大3级，世袭罔地。皇上英明。臣妾领旨谢恩，皇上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夫人，往后这朝堂之上，你我平起，我怕是更得听你的话了。那侯爷可要记好了，此生若敢有半分懈怠，我可不来。瞧瞧这气派，沈姐姐现在可是大清唯一一位与夫君同享俸禄的奇女子。什么沈姐姐，如今该叫镇北侯夫人了。我若能有她一半的胆识，便是死也甘愿了。趁着今日族老和管事们都在，本侯宣布一件事：婉婉在边关守城有功，回京后又是圣上亲封的衣锦诰命。从今日起，宁国侯府上上下下，无论是田产银库还是内宅人士，掌家大权悉数交给婉婉。正是，我这老骨头早就想享享清福了。有婉婉打理侯府，这京城谁不羡慕？我再放心不过。既然公婆信任，儿媳定当竭尽全力，不负侯府百年清誉。这几个曾帮着萧志私挪府库银钱，将他们卖入矿场，永不录用。往后侯府按劳取酬，敢有阳奉阴违、中饱私囊者，通通赶出侯府。奴才遵命，为世子夫人命是从。夫人这雷厉风回的手段，连我手下副将听了都暗暗佩服。救急不除，难成大器。萧志留下的烂摊子，总得清扫干净，才能给咱们的孩子一个清静的家。有夫人如此，夫复何求？红玉，去看看外面发生何事。是。夫人，有个疯妇突然冲撞车架，口中一直疯疯癫癫地喊着夫人的名字，拦在马车前不肯离去。赵英儿，你竟成了这副模样！夫人，嫁衣，我的大红嫁衣呢？萧志哥哥，你说过要娶我做正妻的，你娶我好不好？我是正妻，沈婉婉才是妾，她要穿粉色嫁衣，她穿粉色的。夫人，这疯妇在庄子上跑出来，怕是受了刺激，彻底失了心智。要不要让官差把她拖走？曾几何时，她为了穿上那件大红嫁衣费尽心机，如今却成了这般疯癫模样。不必了，给她点吃食吧。走吧。红嫁衣，萧志已死，赵家已散。赵姨儿，你如今这般模样，便是你此生最负的报应。夫人，提住这口气，千万别松劲儿。婉婉，别怕，我进去陪你。侯爷，产房重地，难自止步，您进去只会添乱呀。他叫得这么大声，肯定是很疼。在战场上受刀伤，他都没这么如此疼过。
侯爷，贺喜夫人，夫人生了，是个结结实实的嫡长子，母子平安。阿弥陀佛，佛祖保佑，母子平安。好，生了就好，平安就好。婉婉，辛苦了，往后咱再也不生了。好。好一个萧晨，好一个沈婉婉，生下的嫡长子竟如此结实。这孩子出生在边关大胜之时，便赐名萧承安，皇上圣明，承平安康，这可是顶天的好意头。传朕旨意，封萧承安为镇北侯世子，特许其未来继承镇北侯与宁国侯双重爵位，双爵承袭，这在大晋绝无仅有。看来陛下对镇北侯夫妇十分看重。去，把内库里那些番邦进贡的麒麟索、百福贝都给朕送进侯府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赐镇北侯嫡子，名承安，封为双爵世子，赏黄金10000两，绸缎1000匹。承安，你要记着，这份尊荣是你爹娘一刀一枪拼出来的。恭喜侯爷，恭喜夫人，世子爷满月便得如此盛宠，当真是大京第一奇童啊！沈太傅当真教女有方，这一品诰命、双爵世子的荣宠，全京城也找不出第二个。累了吗？说累了，先抱孩子回去休息。夫君，你还记得下聘那天吗？那天满京城都在等看我的笑话。我只记得那天后，我终于娶到了心心念念的人。萧志以为一件粉色嫁衣就能把我踩进泥里，赵婴儿以为用尽心机就能抢走一切。他们机关算尽，却不懂，在这京城立足，靠的从来不是男人的宠爱，而是自己的清醒与胆识。我沈婉婉终是靠自己，走出了这世间最尊贵的生路。好，一手执兵书，那是将相之才；一手抓母亲的绣品，那是至孝至情。文能定国，武能安邦，小世子未来定是大晋的栋梁之才呀！哈哈哈哈！不愧是我萧晨和沈婉婉的种，小小年纪便如此贪心，要把这文武之道全占了去。报！边关800里加急！呈上来。北狄兴汉弑兄夺位，撕毁盟约，已集结10万铁骑突袭雁门关，边境3村已被血洗，粮草悉数被劫。太平日子终究还是太短。婉婉，去吧，你护边境百姓，我护侯府家宅。传我将令，即刻调遣镇北军3营，子时一过，随本将北上出征。北狄背信弃义，屠我百姓，夺我粮草，臣萧晨请旨出征，不平叛乱，誓不还朝。好，不愧是大晋的镇北侯，朕封你为兵马大元帅，统领边关所有兵马。萧晨，朕在京城等你的捷报。臣领旨。夫人，侯爷才回来多久，又要去那样凶险的地方？边境百姓流离失所，他若不去，大京便无宁日。这种话以后不必再说。婉婉，对不起。你是大晋的战神，是百姓的脊梁。夫君，我懂。我去边关后，你在京城万事当心，我一定会尽快平定叛乱，
平安回来报陈安。你放心去，家里有我，侯府有我，我会把陈安带大。我等你回来，带我们去看边关的马莲花。夫人，信上说二皇子的余党不仅没散，还纠集了一批死士，正盯着咱们府上。萧晨刚走，他们就坐不住了，想拿我儿子的命给二皇子报仇。传令下去，调一队精锐暗卫守住院墙，府内所有进出的活物都要严查，尤其是陈安的奶娘。果然是他。夫人饶命！夫人饶命啊！你拿了二皇子余党多少银子，竟敢往我儿子的碗里投毒？奴婢也是被逼的，他们抓了奴婢的儿子。他们抓了你的儿子，你就要杀我的儿子？红玉，带他去暗室，把他知道的所有人名具体全都给我撬出来。镇北侯夫人好手段，这名册上的余党藏得极深，若非夫人揪出内鬼，京城怕是要生变。名册给你们，天亮之前，我要看到这名单上的人全部入狱。大理寺卿，斩草除根的道理，不必本夫人教你吧？微臣明白，叛党之流，一个不留。夫君，我会护着陈安，在京城等你平安归来。大姐，边关大姐！萧元帅在燕山之巅亲手斩杀北狄辛可汗，叛军群龙无首，以悉数浮现。北狄再现降书，愿永为大晋属臣，百年不战。好，世子听到了吗？侯爷要回来了。婉婉，我回来了。回来就好。大元帅威武，护我大将！萧爱卿，你这一仗打得北狄百年不敢南下，你是朕的肱骨之臣，更是大征的守护神，封萧晨为天下兵马大元帅，统领全国所有兵马，建兵符如见朕亲临。臣萧晨叩谢皇上隆恩，定不负圣望。皇上万万不可！萧将军虽立战功，但此番封他统领天下兵马，无异于将大晋江山拱手相送。萧家一门双绝，如今再掌全国军权，长此以往，恐有功高震主之嫌。若萧大元帅生出不臣之心，我大晋谁能拦之？皇上，御史言之有理。兵权过剩，实乃国之隐患，请皇上三思。臣萧晨有一言，臣叩谢圣上隆恩，但天下兵马大元帅一职，臣万万不敢受。萧爱卿，你可知你在说什么？这可是权倾朝血的泼天富贵。臣深知，臣非但不受此职，更欲请旨辞去兵马元帅之衔，卸下全国所有兵权。臣此生所愿，并非这大殿之上的权力巅峰，臣愿只保留镇北侯虚衔，即日起带着妻儿重返边关，为大晋守住那一寸公寒边境，守护边民安宁。臣此生上不负江山社稷，下唯愿护得妻儿周全。除此之外，臣别无他求。萧晨，你这般舍得，倒是让朕不知受什么好了。臣妾愿随夫君重返边关，此生不复回京。好，朕准了。京城虽然繁华，却满是肮脏的泥沼，倒不如边关清静。萧晨，朕活了一辈子，见过抢权的，没见过你这般夺权的。准卿所请，朕保留你镇北侯、宁国侯双爵之位，
赐金1万两，良田1000顷。朕特许你夫妇2人世代镇守边关，无需回京述职，无需受着朝堂流言纷扰。臣叩谢圣上隆恩。婉婉，这些是侯府大半的家当，边关寒苦，你带着承安，万万不能受了委屈。晨儿，你是老夫的骄傲，带着婉婉去吧。京城这地界安子，不回来也罢。公公婆婆，儿媳定会照顾好侯爷与承安，保重身体。太子殿下，萧元帅，父皇虽与你离京，但朝中拨归无贵，这枚令牌可调动京郊3万禁军亲信。故知道你无心权位，但日后若京中他日生变，有人逼宫篡位，凭此令，你可以随时带兵入京，清君侧，保社稷。臣领命。若有那一日，臣必横刀入京，护殿上周全。婉婉，咱们这一去，怕是再也回不来了。夫君，这大境的繁华是他们的，我们的在边关。婉婉，这一去天高路远，照顾好承安，记得常给家里写信。到了那边，缺什么只管跟娘说，娘让你哥哥给你送去。夫君，该出发了。婉婉，后悔吗？本该是京城最尊贵的女人，却要随我在这官道上吃土。最尊贵的位子从来不是在京城，而是在你身边。名利权情我早已看淡，边关才是咱们一家的自由天。大英雄回来了，镇北侯和夫人回家了。谢侯爷，谢夫人，若没你们，咱们哪有这安生日子？先生好，先生好，先生好。先生，这书院不分族群，不分贫富，只要是边关的孩子，学费全免，笔墨纸砚由侯府供奉。夫人心怀天下，在这荒蛮之地播撒汉墨香，实乃功德无量。拿稳了，读了书，以后就不必再受风沙之苦。大娘放心，这药是世子夫人特意让人从京城运来的，分文不取，您拿回去按时喝便是。夫人真是救苦救难的活菩萨，若不是您，老身这条命就交代在这个冬日了。大娘言重了，有病治病，无忧无灾，才是我想看到的。婉婉，京城的人说你弃了破天富贵，可他们哪知道，你在这里造了一座人间仙境。那些金银首饰、虚名光位，哪有百姓这一生活菩萨听着踏实？是咱们的大英雄和夫人。好，世子好剑法。爹，今日这10组剑我已练完，该回去陪娘亲和妹妹了。去吧，慢些跑，别冲撞了你娘。慢些，瞧你这一身汗，像个小泥猴。妹妹，看
看哥哥给你带了什么。乖女儿，想爹爹没有？你们父子俩快把这丫头宠得无法无天了。侯爷，京城急报！皇上病重，已经到了弥留之际。父皇病笃，诸王蠢蠢欲动，京中暗流已成洪流。朝中那些人，终究是按耐不住了。6年前太子亲授的令牌，终究是到了用它的时候了。婉婉，太平日子怕是到头。太子在信中说，3皇子与5皇子已暗中勾结禁军统领，父皇弥留之际，他们要强行夺位。婉婉，5年前我答应过你，不再让你和孩子卷入京城的漩涡。可太子的托付，大靖的安德，这些野心勃勃的皇子，当初夫君和我在时不敢妄动，如今皇上垂危，竟敢直接逼宫。夫君，你我皆知，太子仁厚，他若登基，大靖可享百年太平。若那几位上位，边关的安稳也只是一时的。可边防重任，还有成安和佑安，他们还那么小。家国为重，边关有你5年来悉心栽培的副将镇守，早已固若金汤。至于孩子，当年的沈婉婉能陪你杀出京城，如今的镇北侯夫人亦能带上儿女陪你杀回去。婉婉，这京城此去，生死未卜。你在哪，我和孩子就在哪。既然那些人想要这滔天权势，那我们就让他们看看真正的镇北军魂是什么样子。好，此番回京，我定护你们周全，谁敢动你们一根汗毛，我便让这京城翻天覆地。来人，点齐3000铁骑，连夜回京。出发！萧晨，他不是在边关吗？他怎么会回来的这么快？镇北侯萧晨受命回京护驾，挡路者视为谋逆，斩！将军饶命！将军饶命！萧大哥，若不是你及时赶到，故今日怕是连父皇最后一面都见不到了。殿下，只要有将军在，这皇宫的每一寸土地，乱臣贼子都踏不进。臣等叩见皇上，万岁万岁万万万岁！萧晨，你不仅守住了边关的云，也守住了大靖的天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镇北侯萧晨护驾有功，定鼎江山，特加封为定国公，赐紫金冠，世袭罔替，与国同修。谢主隆恩。再次特旨，定国公府田产赋税全免，非谋逆死罪，皆可赦免，不归法办。萧大哥，这定国公府的荣荒是你该得的，朕在，大靖在，萧家便永远是大靖的第一豪门。婉婉，如今天下大定，哀家这心里除了挂念你，最惦记的便是你兄长了。劳太后挂心，兄长这些年忙于公务，确实耽误了终身大事。哀家想着趁着这喜庆劲儿，给长青赐一门婚事。你看吏部尚书家的嫡长女林婉宁如何？那孩子哀家见过，端庄贤淑，才貌双全，与你沈家最是门当户对。
林姑娘名声极好，若能嫁入沈家，定能与兄长琴瑟和鸣，儿媳替兄长谢太后美意。好，那哀家明日便下旨，让你沈家再添一桩喜事。赐婚，吏部尚书嫡长女林婉宁许配沈太傅之子沈长卿，则即日完婚。钦此。长卿终于要成家了，这都是婉婉在宫里替你挣来的福气呀！沈家有婉婉，实乃满门之幸。夫人进宫一趟，就把大哥的终身大事给定了。如今你我功高盖主，自是得让太后娘娘和皇帝安心些。还是夫人有远见。沈太傅，您这儿子娶了吏部尚书嫡女，女儿又是定国公夫人，这京城第一豪门，非您莫属啊！同喜同喜，全是托了圣上的福。婉婉，这辈子能娶到你，是我萧晨最大的幸运。你不知道，当年在那场闹得荒唐的喜台上，我第一眼看到你掀开盖子的样子，就动了心。只是那时我刚从尸山血海回来，名不正言不顺，满心只想着如何替你解围，半分不敢流露私心。我知道，从你在那满堂嘲讽中义无反顾挡在我身前的那一刻起，我就知道，我沈婉婉没有选错人。往后余生，我只想与你共白首。好。萧大哥，如今朝中局势虽定，但孤仍需你坐镇京师，替孤煨热那些心怀鬼胎之辈。你当真要走？京城繁华，边关虽然苦寒，这是微臣守护大境的第一道防线，也是臣与妻儿最安稳的家。定国公夫人，太后也舍不得你，你便不劝劝萧大哥？回皇上，夫君心之所向，便是臣妾命之所归。边关虽远，只要全家团圆，便是福地。萧大哥，你执意归去，朕留不住你一生，却要留下朕的心。传朕旨意，定国公萧晨守土有功，特赐边关3城、云城、朔城、燕城之税烧，悉数归给定向小国库，作为国公爷镇守边关之军饷与俸禄，世代承袭。臣萧晨叩谢圣上隆恩。萧大哥，边关苦寒，风沙大，你一定要保重自己。京城永远是你的家，这道门永远为你敞开，朕永远信你。请皇上放心，臣人在，边关在，若京中有变，臣定当横刀入京，护我大政正统。承安，咱们回家了。夫人，这一次，咱们是真的再也不回来了。天地广阔，总有咱们策马驰骋的地方。侯爷和夫人可算回来了，咱们边关的主心骨回来了。乡亲们，这回本侯不走了，往后咱们就在这儿扎根了。腰打直，下盘要稳如磐石，以后才能护得住你娘和妹妹。是，爹爹。飞高点，娘亲，风筝飞到云里去了。爹爹。少田孙李，周吴郑王。夫人，自打您回来，这附近几个部落送来的孩子又多了10几个。那是好事，只要想读，咱们这书院的大门永远敞开。夫人，您这样金贵的人，还天天往这草药堆里钻，在这里没有什么贵人，只有咱们边关的邻里乡亲。看你们都健健康康的，我也才睡得安稳。夫人，今日巡边，北边那几个部落又送了些羊羔过来，说是给世子和小姐加餐。民心安稳，便是最大的根基。这辈子，我守住这关口，也守住了你，而我守住了我的家，也守住了我的本心。北敌残部已入伏击圈，全军听令，随我冲锋！这小子倒是比我当年还要凶悍几分。少将军文武双全，这已经是今年拿下的第3个部落首领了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定国公嫡长子萧承安年少有为，勇冠3军，特封为昭武将军，赏黄金1000两，赐玉龙宝剑1柄。承安领了赏，快去后院看看你妹妹。
小姐，您看，这又是京城刚从京城送过来的，都是些什么人？有侯爵家的嫡四子，还有尚书大人的爱孙，个个都在信里夸小姐才貌双全，想要求娶了。都是些看中我爹兵权、看中我娘名望的庸才。红玉，拿去烧火。这群京城的世家公子，平日里连刀都拎不动，也敢肖想我的女儿。侯爷，那工部侍郎家出的，全给我挡回去！告诉他们，我萧晨的宝贝女儿绝不联姻，绝不将就。当初我嫁你是我自己选的，如今佑安的夫君也得他自己看中。不错，佑安像你，有胆识，有主见。他的男人必须是能在这边关风沙里护他一生、视他为命的人。若无此人，我萧晨便养他一辈子。皇上想让承安入京做太子的伴读，日后更是要委以太子太傅的重任。婉婉，京城那地方我不放心。夫君，如英终究要离朝。承安15岁便在边关杀敌，胆识已足，但这治国理政、权谋博弈，京城才是最好的磨刀石。心地仁厚，这不仅是重任，更是给咱们定国公府一个长久的保障。承安若能辅佐好未来的新主，萧家3代之内无人可撼动。好，就听夫人的。承安这孩子像你，聪明的紧，定不会吃亏。承安，入京后多看多听，沈家是你外公家，凡事多向你舅舅沈长清请教。母亲放心，父亲放心，儿臣定不辱没定国公府的名声，更会替父亲守好京城的退路。去吧，若京城有人敢欺你，只管给爹送信，镇北军的铁骑随时能马踏安定门。好，不愧是萧晨和婉婉的孩子，这番论兵布阵之法，深得其父真传。这治国安邦之见，更有其母的深谋远虑。承安兄，父皇常说定国公是国之脊梁，往后你在姑身边，姑便如虎添翼。臣定当鞠躬尽瘁，辅佐殿下开创盛世。沈尚书，令迟萧承安刚入京便盛宠不删，沈家一门3代，文有尚书太傅，武有定国公、昭武将军。当真是大征第一名门望族啊！皆是皇恩浩荡，沈家子孙唯有满门忠烈，以报圣恩。当年萧志想让沈家蒙羞，如今沈家萧家同气连枝，已成这大靖江山最稳固的基石。承安在京城站稳了脚跟，兄长在朝中如日中天，咱们这辈子终于能彻底安心了。这都要多亏夫人当年的清醒和狠辣，若没有你，哪有如今的万事大吉？婉婉，这雪灾百年罕见，若粮草再不到，这满城的百姓怕是都要成了这冰雕。副将，立刻传令下去，打开将军府官仓，先将存粮全部取出，设立施粥点。侯爷，夫人，官仓里的粮只够维持3日，朝廷的赈灾粮……侯爷，赈灾粮车被大雪封在了天门关，山路崩塌，至少还要10日才能打通。10日？10日之后，这城里还剩几个活人？夫君莫急，官仓空了，婉婉还有司臣。夫人，这可是您的全部嫁妆，还有沈家留给您的保命钱啊！红玉，拿去，把京城、江南所有的铺子和良田全部抵押换粮。这些身外之物，若是能换边关百姓的一碗热汤、一件棉衣，便是他们最大的功德。告诉所有人，日夜不休，凡是冻伤、饿晕的，统统抬进府里救治。夫人是活菩萨呀，把自己的嫁妆都拿出来救咱们。谢侯爷，谢夫人救命之恩。婉婉，跟着我，终究是让你受跪了。侯爷守国，婉婉守家，这些百姓便是婉婉的亲人。圣旨到，朝廷赈灾粮草已至，请定国公世子夫人交接。按照名册，将陈粮先发，新粮入库，每家每户再补发3斤棉絮，一片都不能少。孙儿记住了，若没这2位活菩萨，咱们这宅子早就成了乱葬岗。孙儿记住了，要祝侯爷和夫人长命百岁，一生平安。定国公夫人沈氏倾尽嫁妆私产，救万民于水火。传朕旨意，
加封沈氏为护国一品夫人。凡大境女子，皆当以沈氏为尊，以其胆识慈心为表率。婉婉，谢谢你，谢谢你当年选了我，陪我守着万里孤雁。不，夫君，是我要谢你，是你给了我这一场海阔天空的盛世繁华。奶奶，看我这一招燕回巢练得像不像爹爹？像，跟咱们定国公府的男儿一模一样。父亲、母亲，边境刚传为线报，北敌商队已到关口，牛羊护市井然有序，四方平安。好，守住这份太平。承安，你要记着，这安宁是你娘当年舍了私产，拼了命护回来的，儿臣一刻不敢忘。婉婉，还记得当年在京城，萧志送来那件粉色嫁衣的时候吗？怎么不记得？那天满京城都觉得我沈婉婉要完了，觉得我会哭天喊地，或者忍辱负重。若那时我低了头，这一辈子便只能在那方寸之地的后宅里，跟那些莺莺燕燕争夺一个烂人的宠爱。夫君，谢谢你在那天接住了我的不甘。是选择了我，这一生一世一双人，是我萧晨占了便宜。看，那是老国公和夫人的家，他们啊是一个在喜回上换了新郎，却换来百年太平的神仙故事。这一世，我终是活成了自己想要的模样，不负家国，不负初心，亦不负这满园春意。